這類是基督教國家。哦。那黎巴嫩跟那個呢？伊朗啊？這周邊的、啊。是阿拉。大部分的是阿拉啊。穆斯林。啊。要關掉嗎？哦。手機的。我本來要丟掉了，因為這只手機買比較貴，買8000多塊。然後。8000多塊。自從出來以後哈。8000塊可是你是買。但是他是後來說不，這個市場他退出，他不玩了。LG 他不玩手機了，他手機市場不玩了。3萬多4萬。他不玩手機市場了，他沒談他就不愛做啊，就是三星獨，韓國就有三星啊，傳送啊，很強，誰再強也都被中國打趴了。三星抵大陸買龍退出了。因為賣輸給不但是輸給蘋果，還輸給小米啊。好，就可以了啊。因為苦哈哈的，像電動車一樣。電動車一樣，重新來看看它怎麼玩的。上面好計較啊。